边城，你的话让我既感动又惊讶。我做的最对不起你的事儿，就是把你的家庭给拆散了。你说的是心里话吗？是心里话。要是有半句假话的话，天诛地灭。你认罪了，那我该怎么办？该怎么办就怎么办。雨禾现在只有一个父亲，那就是你。你说什么？我说了，雨禾只有一个父亲，那就是你。我希望你能一如既往的爱他。另外，你告诉吕寒烟，我决定还他自由。你突然变化这么大，不敢相信的应该是我。你能给我一个理由吗？你以后就会明白的。来吧。咱们端起酒杯了，化干戈为玉帛。来，你把酒杯放下，我改变主意了。你不该死，我也不该死。你什么意思啊？这酒里有毒。喂，妈，我作业本忘带了，怎么办啊？你说你这孩子，我早上不是特意提醒过你吗？你怎么把你自己忘家了呢？妈，老师急眼了，你就给我送来吧，我以后再也不忘了。行了，我知道了。你怎么回来了？我回来拿点东西。啊。喂，向伟啊，你怎么了？你哭什么呀？什么？怎么了？边城死了。啊？
我这不是回来了吗？那你还想死吗？不想死了，活着回来了就不想死了。你不是要去死吗？你为什么不去死啊？你不是要死吗？你不是说你要死吗？你干嘛不去死啊？小伟，小伟，小伟，你起来。小伟，哎，那儿不是边城吗？怎么一大活人嘛？哪儿死了？这是活得好好的。行了啊，回教你们乡了，不能这种玩笑不能随便开的。走吧，走吧，走吧。小伟，如烟，你回去上班吧，不用陪我了。不，妈不来，我不走。哎，我这一场病，弄得大家都不能安宁，也不知道我什么时候能好啊。姐，虽然我不懂医，但依我笨想，你这病要好，还得靠你自己。靠我自己。嗯。据我的猜测，当你情绪波动的时候，你的精神上可能分裂出来了2个柳寒烟。当妄想的柳寒烟打败清醒的柳寒烟的时候，你就会歇斯底里。姐，你能不能让那个清醒的柳寒烟站起来呢？我也不知道这个清醒的柳寒烟能不能站起来。姐，我认为它真的存在。姐，当你妄想出现的时候，你就告诉自己这是假的，这是假的，这就要看你自己的意志如何了。是啊，好妹妹，你说的没错。如果想让病早点好起来，战胜病魔，我就要靠我的意志。喂，啊，好，好，好，姐，妈回来了，你走吧，好。队长，你杀人未遂，不能这么一走了之。我已经把证据留给你了，你可以去告我。我不是告你，我是告诉你，你主动放弃了杀人念头，你躲过了一劫，我庆贺你。还有你，你也躲过了一劫。对我来说，早死晚死意义并不是很大，但是我不希望你死，我不希望雨禾失去你这样的好父亲。这得感谢你，是你救了我。怎么是我救了你啊？是你放弃了念头。不，先是你放弃了，然后才是我。关键时候你能认罪，一句话，竟然救了2条命。一句话救了2条命，真是耐人寻味。这好像是哲学问题，小就是大，大就是小。是啊，许多轰轰烈烈的事儿，都是发生在不经意间。你不是来追究我的杀人罪吗？怎么谈起了哲学？我不是跟你谈哲学，也不是追究你的杀人问题，我是想请你帮个忙。帮什么？我想见见韩岩。
你能帮帮我？等我安排好了，我通知你吧。行，那我等你电话。喂，啊，我刚到。嗯，林森。啊，行行，你先等等啊。妈。怎么了？有事儿啊？那个妈，那个边城说林森想见我姐，咱让见吗？喂，喂，林森吧？你去疗养院吧，韩爷在那等你。边城，我由衷的感谢你。赶紧去吧。好，那再见。是林森吧？别怕，有妈。进来。妈，海燕，我回来了。回来了，好啊，坐下说话。啊，不了，我想跟韩英出去走走。不行，你没有看他正病着吗？我怕他跟你出去受刺激，有什么话当着我的面说。妈，我会照顾好他的。是啊，妈，你不用担心了，我跟林森出去走走吧。注意点啊。没事的，走吧。说话注意点，别让他受刺激。我听卞成说你病了，特地来看看你，还为你带来一副药。什么药？新药。我决定还给你自由，还给卞成做父亲的权利。你怎么改变主意了？有些事情啊，当时想重入泰山，可回头想一想，却轻如鸿毛。泰山是泰山，鸿毛是鸿毛，怎么可能混淆呢？人的心境变了，看待事物的方法也变了，所以泰山就是鸿毛，鸿毛也可以变成泰山。你的变化真是太突然了，我感觉到很奇怪。
不说这个，说说实际的吧。你看，咱们什么时候办手续？看你方便吧。那就明天吧。明天。我希望我这副药能给你带来康复。明天也好。边城要杀我，你可能不知道吧？他在我酒里投毒，想跟我同归于尽。你说什么？其实我明白他的意思，他是想用他的死来拯救你和雨禾。但他得知我要还给你和雨禾自由的时候，他也放弃了杀人的念头。想来想去，真的很奇怪，是你和雨禾救了我们俩。边城怎么有这种想法？太可怕了！哎呀，边城要杀我，但是我不恨他，我从心底里敬佩他。他是个人。小梅呀，你怎么还在哭呢？我不是都已经答应你了吗？我不再这样了，我不去死了，我要好好活着。我又没哭你，我哭我自己呢。怎么又哭上自己了呢？我哭我自己，我命怎么那么苦，总是要被男人抛弃。我以为我找到你了，我可以跟你厮守终生了，我没想到你还是骗我。哎呀，你说我什么时候骗你了？你还嘴硬，你不是说你很爱我吗？是啊，我是很爱你啊。你爱我还能为钱继续杀人？你爱我还能不要我？还能忍心抛弃我吗？你还说你爱我？你爱我什么呀？你爱我？妈妈，你不许丢下妈妈！你不许欺负妈妈！你要干什么呀？妈妈，我是帮你。谁让你帮我呀？回屋去。好，我不帮你，让他欺负你好了。你看你，这回让小满恨上我。活该！唐嫣，这个给你吧。为什么给我？我也有啊。这是你的解放证，我留着它也没用，拿着。我今天啊，了却了一桩心愿。我虽然失去了你，可好像又重新拥有了你。我说的话你信吗？我相信。我现在终于明白了，不属于自己的东西，抢是抢不来的，真正心灵上拥有才是最重要的。你的意思是说，把我当成了你的心灵财富？对，我是这个意思。唐嫣，你愿意吗？这已经不是我的事儿了。再见。再见。唐嫣啊，我想跟你说句话。你说吧。我是真心爱你的，过去爱，现在爱，我将来还会爱。在你面前，我可能是个罪人，但是我的情感是圣洁的。你能相信我的话吗？林森，我知道你爱我，爱情没有罪，我会把你的情感和你的人分开的。谢谢。
喂，董事长，您在哪儿呢？董事们都到齐了，都等您开会呢。今天会不开了，取消了吗？来来来，韩阳回来了，来来来，给我。病好了？好了，韩岩吃了一副药，病马上好了。我说，吃的什么药这么灵？韩岩自由了。离婚了？离了。病态的韩岩轻轻地走了，正如健康的韩岩轻轻地来。你妈这诗怎么听着耳熟啊？这个呀，是我妈自己做的诗，不过有一半是抄来的啊。好，等着，我给你们做2样好菜啊！谢谢黎叔。正如健康的柳寒烟轻轻地走来。大阿姨，我来看看你。呀，不光是看我吧，你看你爸啊。今儿我们家刚好有喜事，来，跟我一块同喜。看谁来了？呀，韩云姐，韩云姐、如烟也在啊。来坐，一起吃。坐。刚才大阿姨就跟我说有喜事，什么喜事啊？赶紧告诉我，让我也跟着高兴高兴。啊，是这样。我们家韩岩解放了，她离婚了。啊，那是得好好庆祝庆祝。来，韩英姐，我敬你。谢谢香薇，谢谢。白头偕老，真让人羡慕。爸爸，我吃完了，你也赶快去吃吧，快点儿。哎呀，今天什么日子啊？还有酒。今天是大喜的日子啊，咱们来喝2杯。什么大喜的日子？我怎么没看出来你高兴呢？是吗？没看出来啊？可能是太高兴了吧。到底怎么回事？你说说看。柳寒烟和林森，他们离婚了。哦，这么快？对啊，现在好了，柳寒烟又成了未婚女人。我怎么听着话里有话呀？是有话呀。你不是差一点儿就为了柳寒烟的自由而牺牲了吗？现在她自由了，你也就不用死了，这还不值得庆祝啊？我好像又玩到一股醋儿。其他的你就别多说了，快喝酒，什么滋味呢？你自己品。要是真是
想我？你就回国来看我。你要是不回来，就是欺骗我的感情。我不跟你玩这套虚的了。哼哼，我看出来了，你这人不太讲道理。那以后啊，就只能请你多多理解，因为爱情根本就没道理可讲。那好吧，我听你的。谁让我是男人呢？你什么意思？你不会真的要回来吧？当然是真的。老玩这套虚的，我也觉得没意思。你可别骗我，我这人可单纯。不骗你，我找到一份新工作，是一家公司的驻华机构，而且就在我们住的那个城市里。真的呀？哎，太好了！哎，你什么时候回来呀？就这几天吧，但具体时间还定不下来，到时候我再通知你。好，那你定好之后就立刻通知我。我要是不在，你就留言给我，听到没有啊？听见了，真服人命。切，先别美啊，我还得考察你呢。Lisa， 我们现在来到了你读书的城市，你看看这里的环境，你还有印象吗？这里是机场，没什么特点，咱们还是进城吧。边城，我跟韩嫣离了。我听说了，你还算讲信用。离婚的事我知道了，还有没有别的事儿？有，我想求你一件事儿。什么？你能不能让雨禾和我单独待一晚上？你要单独和雨禾在一起？对，我毕竟是他的父亲呀。林森，当初如果你死了，我们的恩怨一笔勾销。可是我没有那么做，我们的恩怨依旧存在。我不会帮你打雨禾的主意，我会时常的提防着你。边城，我不是过去的林森了。你是让我相信魔鬼变天使？亲爱的，咱们可以走了吗？不，你现在需要休息，我们回房间吧。就要走了，可你连声爸爸都没叫过。解放是什么意思？解放的意思就好比一个人被捆绑着，后来呢就被松开了。你问这个干嘛呀？
姥姥说你解放了，我不懂什么意思，我就来问问。现在懂了吧？嗯。妈妈，你以前被新爸爸捆绑了？就算是吧。你现在把他退了？现在啊，妈妈和他离婚了，你以后不用再叫他爸爸了。那我叫他什么好啊？你就叫他叔叔吧，好吗？好的。还知道把烟给掐了呀？林森的事儿可真是烦人呐。我知道，林森要是和柳寒烟没有关系的话，你也就不用想他了。Lisa，这是滨海市最美的地方，我猜想，你可能经常来这里写生，你努力想一想，有没有印象？我想不起来。别急，你一定会想起来。郑，我真的能想起来吗？我想会的。Lisa，你曾经是艺术学院美术系的学生，我坚信你一定画过这里。也许你画累了，就在这里休息一会儿。边城，我想来想去，我觉得你没道理不帮我。可我也想来想去，可没想出道理来。其实道理很简单，我可能活不了几天。你说什么？这个是我的死亡通知书。脑癌？这回你相信了吗？我希望你能帮我，你可以好好考虑考虑。考虑好之后，给我电话。你等等，林森，从现在起，我们过去的恩怨一笔勾销，好吗？Lisa， 你看，这是艺术学院美术系教学楼。你当年在这个大楼里学习美术，无数次从这里走过，你有印象吗 ？Lisa， 你努力想一想，会有印象的。John， 我开始头疼。那好吧，我们回去休息。师傅，跟
跟上前面那辆车。小姐，能帮我找个人吗？什么时候住的？不知道。叫什么名字？男的女的？女的，叫唐诗韵。没有这位客人。没有这位客人。对。谢谢啊。不客气。知道了，我告诉他吧。韩燕，韩燕，边上来电话，要把雨禾接回去住几天。那你问清楚什么时候接啊？他说他今天就来接，这个事我还整不明白呀。那你给如烟打个电话吧，晚上就不用他去接了。你是病人，我得先给你汇报。姐，我看见唐诗韵了。你看见谁了？我看见唐诗韵了。在哪儿啊？就在教学楼那儿，和一个老外在一起。你能确定吗？错不了，肯定是他。我跟着他们一直到了宾馆，结果还是晚了一步，让他们先上楼去了。那你查一查住宿登记呀。我查了，结果人家说没这位客人。没这个客人？没这个客人，你怎么确定是他呀？你是不是也得妄想症了？唐诗韵敢回来吗？她回来干什么？道理上也说不通啊。难道是我看错了？不会啊。肯定是你看错了。行了，该干什么干什么去吧。哦。你和韩岩已经离婚了，继父的身份也已经失效。雨禾叫你什么好呢？叫叔叔吧。那就叫叔叔。雨禾，爸爸呢，跟你商量件事儿。现在有人需要你的帮助。我懂。老师还让我们写助人为乐的作文呢。帮助谁呀？那个人在哪儿啊？那个人就是林叔叔，他现在呢需要你的帮助。原来是他呀，爸爸，我妈妈已经把他退了，我不帮助他，